第一次逃跑时被病娇教授抓了个现行，在高铁上，男人径直解开皮带，我深知他的意图，泪眼婆变的哀求道：“这是在外面啊！”然而，男人闻言并未停手，反而嘴角扬起一抹冷笑，轻声道：“宝贝，这样挺好的，我喜欢，这样你才能记住教训。”听到这话，我的恐惧瞬间攀升至新的顶点。随后，我被按在高铁的商务大床上，整整遭受了3个小时的折磨。在他身下，我哭得声嘶力竭，他才终于肯放过我。我从洗手间出来，坐到电脑前查看自己订的高铁票，心里紧张的咽了口唾沫。其实我表面顺从，只是为了让楚凌风放松警惕，好让我趁他不在时逃离。我穿上运动装，戴好鸭舌帽，背起电脑包，关掉手机，准备从后门离开。这2个月我已经摸清了别墅的构造，知道有个没装监控的后门。我悄悄溜到1楼，生怕被佣人发现，随后小跑到后门处。我轻轻拧开门把手，然后立刻冲了出去。我躲开所有摄像头，跑出了市妇人区，在路边拦了辆出租车，钻进车里，急切地对司机说：“师傅，去市高铁站。”坐在车上，我望着窗外，手紧握着手机，一路上心悬到了嗓子眼，生怕楚凌风突然出现。半小时后，顺利到达高铁站，我渐渐放松警惕，问师傅多少钱？价格不便宜。付完钱，我推开车门，提着包走出来，环顾四周，没见到穿黑西装的人，心里暗喜，真是顺利，终于要逃出他的魔爪。进入高铁站，检票安检后，刚拿着电脑包走进车厢寻找座位时，一位服务员拦住了我：“请问是沈念小姐吗？”语气十分恭敬。我听完，转头看他，疑惑地回答：“是的，怎么了？”服务员闻言，热情地接过我的行李，做了个请的手势：“您的座位不在这边，请跟我来。”可我明明买的是2等座，话还没说完，服务员已经把我带到另一节车厢。那车厢装修豪华，看起来是商务座。我看到这情景，立刻意识到不对劲，我停下脚步，警惕地问：“我购买的不是商务座，你弄错了，把我的包还给我。”女服务员听后，朝旁边的人使了个眼色，2名男服务员一把抓住我的胳膊，强行将我拖进商务座车厢。“你们干什么？快放开我！”我拼命挣扎着，车厢门一开，2个男服务员把我扔了进去，我摔在一个座位前面。“楚总，您的人我们带来了，你们出去吧。”那坐在座位上，身穿高定黑西装，脚踩黑色亮皮鞋，周身散发着乌龙茶香的男人，缓缓合上报纸，低声回应。男服务员转身离开，关上了门。闻到那熟悉的气味，我身体不由自主地颤抖起来。终究还是被楚凌风抓到。我慢慢抬头，对上楚凌风那双深邃冰冷的眼睛，我害怕的想后退，却瞬间不敢动弹。楚凌风鄙夷地看着我，假装温柔地说：“我的宝宝怎么坐在地上？快起来，着凉了怎么办？”说着，他微微挑眉，像是发怒前的征兆。看到这样，我赶紧爬过去，苦苦哀求：“老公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别这样。我太害怕了，这2个月来，只要我不愿意做什么事，楚凌风就会威胁我。这种威胁已经刻进我的脑海，挥之不去，成了永远的阴影。”楚凌风听完，弯腰低头，盯着我，冷嘲热讽：“那你为什么要逃跑？看来你就是死性不改。”楚凌风显然是真的动怒，沉默了10几秒，或许是看我可怜，才没继续发火。我抽泣着，无力的哭诉：“我错了，老公，我真的错了。”话音刚落，我开始剧烈咳嗽，身体缩成一团。楚凌风见状，将我抱起来，放在自己腿上，他吻住我，舔去我脸上的泪水，温柔的安慰：“宝宝知道错了就好，正好跟我一起出差，你不是一直想出去玩吗？”我浑身无力，只能靠在他怀里，急促的喘息，心里懊悔今天的逃跑行为。这时楚凌风拿出我那关机的手机，嘲讽地说：“真是天真啊，以为把手机关机，我就找不到你了吗？”一边说，一边抚摸着我的脖子，在我耳边如恶魔低语：“这个会追踪位置。”听到这话，我瞬间僵住，怪不得我出门时明明避开了那么多摄像头，还是被发现，原来是这个原因。但是就算没有他，以订票我也能收到信息，毕竟这高铁站也是楚家的产业。我听着这些，心中希望彻底破灭，我根本逃不掉。楚凌风在世简直是只手遮天，就算钻下水道也会被抓回来。想到这里，我又害怕又委屈的哭起来，呜呜，我这辈子都逃不出楚凌风的掌控了。怎么又哭了？亲爱的，楚凌风主修心理学，他能看透我内心的一切想法。他轻轻整理我凌乱的头发，用纸巾擦拭我的鼻子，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笑，轻声问道：“宝宝，下次还敢趁老公不在家跑吗？”我听完，为了支撑无力的身体，双手搭在楚凌风肩膀上，边抽泣边回答：“不跑了，再也不跑了。”听我这么说，楚凌风心情明显好转，他捏住我的下巴，柔声命令：“来，看着老公。”我眼中含泪，嘴唇红肿，配上白嫩光滑的脸蛋，活像个受了委屈的小媳妇。主动点，亲亲老公。他笑着要求。我俯身抱住他，双手环绕他的脖子，吻上楚凌风的嘴唇。我只能顺从，不敢有丝毫反抗。楚凌风按住我的后脑，加深这个吻几乎变成啃咬。我的舌头被咬破了，我委屈的抱怨：“你为什么咬我？好疼！”边说边轻轻捶打楚凌风的胸口，模样十分可爱，让人难以狠心。楚凌风看我这样，连忙哄道：“是老公不对，老公不该咬宝宝，别哭了。”他轻拍我的背，帮我平复呼吸。大约6分钟后，我渐渐停止了哭泣，整个人完全靠在楚凌风身上。宝宝，看来是哭累睡着了。我睡着了，身体还在微微颤抖。看我这模样，楚凌风既心疼又不忍，他眼神复杂，刚想伸手帮我摘掉，转念一想，如果摘了，我可能还会犯错。傍晚，我慢慢睁开眼睛，看着陌生的天花板，猛地坐起身，环顾四周一片陌生，这是哪里？我刚想动弹，脑袋就传来剧烈疼痛，像要裂开一般。这痛感让我想起之前发生的事，逃跑被楚教授抓住又失败了。我擦着泪水，转头发现手机就放在床头柜上，我拿过来，开机后看到已经6点多了。我下了床，穿上拖鞋，环视房间布局，应该是酒店总统套房。现在到底在哪里？我想用手机定位，却发现电话卡已被取走，肯定是楚凌风干的。我在房间里找了半天，却没见到他的身影，难道出去了？我低头看着手机，走向门口，手刚要碰到门把手，咔嚓，门开了。我抬头一看，楚凌风回来了，他手提2个袋子，散发香气，应该是买的饭菜。宝宝，这是又想逃跑？楚凌风脸色瞬间冷了几分。不是的，我见你不在，想去找你。我结结巴巴的解释。听完，楚凌风假笑几声，随后走进屋内，温柔的解释：我是出去买饭了，下次我出门时，你就在房间待着，不用找我。
说完，将东西放在餐桌上，过来吃饭。楚凌风把袋子里的饭菜一一取出，然后递给我一次性筷子，温和地说：“吃吧，饿坏了吧？”我小心接过筷子，偷偷看了楚凌风一眼，低声问：“我的电话卡不见了？”楚凌风坐下，拿起筷子开始用餐。哦，是我拿走的。回答冷淡至极，能不能还给我？没有电话卡，我怎么联系我妈妈？我战战兢兢地问道。楚凌风放下筷子，双手交叉，眼底泛起猩红冷声道：“不能，这是对你不听话的惩罚。想联系妈妈，用我的手机联系。”我听后，心里虽然害怕，不敢继续追问，但还是勉强说：“可是别说了，现在我火气还没消，别惹我生气。”吃饭，楚凌风慢条斯理的警告。听完，我不敢再多问，赶紧拿起筷子吃饭。我知道楚凌风已经完全生气了，再问就要爆发。两人吃完饭后，楚凌风从购物袋里拿出一件晚礼服，走到我面前，说道：“宝宝换上吧，跟我去参加晚会。”我放下手机，看着那晚礼服，黑色的亮丽面料，上面镶满碎钻，鱼尾形裙摆，贵气十足。作为宅女的我并不想参加，但还是扭扭捏捏的答应。好，我拿过裙子去更衣间换上，穿好后对着镜子，感觉有些不真实，可能是裙子太过华贵，显得我有些格格不入。亲爱的，换好了吗？外面的楚凌风已经迫不及待。换好了，我踩上配套高跟鞋走了出去。我怯生生地看向楚凌风，紧张地揪着衣服。楚凌风愣了一下，脸上笑容逐渐扩大，他慢慢走来，一把将我抱住，十分痴迷地感叹道：“太美了，我的念念，你真是美极了，你别这样看我。”我的脸瞬间红了起来。楚凌风听后宠溺地笑了笑，随后联系司机带我走出酒店。我挽着楚凌风的胳膊，表现得异常乖巧，听话多了。楚凌风伸手故意碰了下我的脖子，这让我不由自主打了个寒战，实在是吓了我一跳。对我而言，这简直是个比梦魔还可怕的存在。一想到这，我就忍不住发抖，因为楚凌风之前警告过，如果我再不听话，就在我脚腕上一带一个。我会听话的，我小声保证。楚凌风听完，低头瞥我一眼，随后沉声道：“但愿如此。”这时酒店外，一辆大型 SUV 驶来，停在酒店门口。一名司机下车，恭敬开门说：“楚总、楚夫人。”两人上了车，我好奇地望着窗外，原来 S 是如此繁华。楚凌风轻笑一声说：“念念，很喜欢这里吗？”我听后尴尬地笑了笑，回答道：“还好，只是没来过，觉得新奇而已。”他听完，伸手将我揽到身边，淡淡地说：“一会儿晚会上 S 市的财阀可能会在，你能见识更大的世面，是吗？”我只在电视上听说过他，我天真地说出自己所知。此话一出，楚凌风转头看向窗外，沉默片刻，随后像想到什么，笑了一声。我疑惑地问：“你笑什么？”“没笑什么，只是觉得你认真的样子很可爱。”两人就这样聊着。到达晚会，我随楚凌风下车后，挽着他的手一起进入晚会现场。哇，看到里面的装饰，我瞬间被震撼到。一位灰黑发相间的老者走来，热情地打招呼：“楚教授，好久不见啊！这位是……”楚凌风闻声看去，笑着回应：“周老师，好久不见，这是我的爱人沈念。”他介绍着我，我赶紧礼貌自我介绍：“周老师您好，我叫沈念，是名小说作者，真是郎才女貌啊！”周教授开心地说着，举起酒杯喝了一口。楚凌风也拿起酒杯一饮而尽。我环顾四周，顿感自己格格不入，像个土包子。这时前方走来一个人，我以为看错了，还真是你啊！熟悉亲切的声音。我转头看去，浩然哥，你怎么也在这？楚凌风听后也转头看去，眉头立刻皱起。孙浩然身着西装，与平常判若两人。他开朗地笑着说：“我是寿辰老师邀请的。”你呢？这时他注意到我身旁的楚凌风，瞬间愣住，赶紧恭敬道：“楚教授好。”楚凌风勉强勾了勾嘴角，回道：“你好啊。”我顿时感到身旁散发出火药味，一只手在背后搂住我的腰。“亲爱的，这位是谁啊？”楚凌风转头看我，语气强硬地问道。完了，他吃醋了。还没等我回答，孙浩然就热情自我介绍：“我叫孙浩然，是名小记者，我和念念以前是邻居，就住在隔壁。”一听邻居二字，楚凌风脸色瞬间阴沉几分，但很快恢复如常。“哦，邻居。”楚凌风点头道：“我是念念的丈夫。”他眼神中闪烁着危险的光芒。我小手不安地绞着指甲。等回酒店，楚凌风肯定又是一番审问和惩罚。孙浩然听后愣了一下，随后说：“原来如此，恭喜二位。那没什么事，我先告辞了，再见。”说完他转身离开。我不敢回应，也不敢回头看，生怕楚凌风更加不悦。原来之前你提到的邻居就是他。凌风意味深长地说。听罢，我急忙解释：“我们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只是普通邻居，而且我们连3次面都没见过。”话一出口，我立刻后悔，感觉这样解释反而欲盖弥彰。“亲爱的，害怕什么？我并没生气。”楚凌风温柔地揉揉我的头发。谁会相信啊？他手背上凸起的青筋，明显是在压抑怒火。我跟随楚凌风在晚会上穿梭交际，偶尔应付几句寒暄。每当有人敬我酒时，楚凌风总会替我挡下。“楚教授，我想去外面花园透透气，可以吗？”我小心翼翼地问。“当然可以，别走太远。”楚凌风柔声叮嘱。得到允许，我欣喜万分，点点头，转身快步走向门口，回头望向楚凌风，发现他目光仍追随着我。就这么不信任吗？我走进花园，抬头仰望星空，顿时心情舒畅许多。花园里盛开着红白玫瑰，美不胜收，晚风轻拂，花香四溢，好香啊！从未有过如此放松的漫步时光。这位小姐很喜欢玫瑰吗？突然身后传来低沉而温柔的男声。我回头一看，只见一个身高约1.9米，与楚凌风相仿，体型也十分相似的男人，身着蓝黑色西装，脚踏褐色皮鞋，缓步走来。他脸上戴着面具，显得格外神秘。第一次逃跑时，被病娇教授抓了个现行。在高铁上，男人径直解开皮带，我深知他的意图，泪眼婆变的哀求道：“这是在外面啊！”然而，男人闻言并未停手，反而嘴角扬起一抹冷笑，轻声道：“宝贝，这样挺好的，我喜欢，这样你才能记住教训。”听到这话，我的恐惧瞬间攀升至新的顶点。随后，我被按在高铁的商务大床上，整整遭受了3个小时的折磨。在他身下，我哭得声嘶力竭，他才终于肯放过我。点击左下角搜病娇玩偶，精彩内容提前看。书接上集，听见声音，我转身回头问：“你是？”面具男轻笑一声回道：“这次晚会的主办人，这位小姐难道没有听过我的大名吗？”我尴尬地问道：“您难道是 S 市的第一财阀？”真聪明，面具男很是开心地说着，语气里还夹杂着甜腻的宠溺。
就像是熟人一样。我抬头看着他，和他眼神对视，也有种莫名的熟悉感，便先是礼貌地问道：“请问我怎么称呼你？”他顿了顿，抱歉，我不能告诉你我的真名，但你可以给我起一个名称，用名称叫我就行。我听后觉得十分诧异，心想怎么会有人第一次见面就让人起外号呢？于是问道：“会不会有点冒犯？”“怎么会呢？请给我一个名称，专属于你，只有你能换的名称。”我听罢，心底还是很奇怪，但还是扭头看向旁边的花坛，见有几只稀有的黑玫瑰，便灵机一动地说道：“黑玫瑰，玫瑰先生，可以吗？”面具男听后，宠溺的抿嘴一笑，说道：“当然可以，黑玫瑰，玫瑰先生，我很喜欢。那你以后就叫我玫瑰先生，我叫你念念小姐，好不好？”我愣了一会儿，低声问道：“您怎么知道我名字的？”啊！面具男愣了一下，随后说道：“什么？念念是你的名字吗？”我想了一下，认真的回道：“我叫沈念。”面具男听后，轻笑一声，轻咳道：“我觉得你我在花丛下相遇，比这花还娇艳，让人过目而念念不忘。没成想这真是你的名字，哈哈哈。”这时我想起来楚凌风还在场内，一会儿如果让他发现自己正在和陌生的男人说话，肯定会生气的。想到这里，我背后不禁发凉，匆忙的说道：“玫瑰先生，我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”这时玫瑰先生叫住我，问道：“你去干什么？”我边跑边回道：“我要赶紧回去找我的老公，我离开太久，他会不高兴的。”“好，但给你我的名片，方便我们以后交流联系。”玫瑰先生跑上前，递给了我一张名片，我一脸懵的接过，突然玫瑰先生凑到我的耳边，小声说道：“如果有什么困难，我也可以帮你。”听罢，我愣住了，但也管不了这么多，点了点头，就跑回了晚会场内。楚凌风呢？我四处张望都没看到楚凌风的身影，顿时有些慌张。我努力回想着刚才楚凌风和谁谈合作，就立刻找了过去。“张总，您看到楚教授了吗？”我喘着粗气问道。“楚教授，他刚才坐电梯上楼了，然后我就不知道了。”“上楼了，好的，谢谢。”我转身跑到电梯前，按下电梯，刚进电梯，一看数字键位，我犯了难，根本不知道楚凌风去了几楼。回想电梯停在15楼，死马当活马医吧。我看着手里的名片，上面只有简短的一串电话号，楚凌风看到肯定会没收吧？藏在哪啊？整个裙子没有口袋，我也没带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我便将名片折起来。叮，电梯门开了，楚凌风正好站在门口。“亲爱的，你去哪？我从花园回来后没看到你，就听张总说你上楼了，所以就来找你了。”我心中充满强烈的不安感。楚凌风听后笑了一声，过去抱住，温柔宠溺地夸赞道：“我的老婆真是聪明，好聪明啊！我们什么时候回家？”我转移话题道：“现在就回，你也辛苦一天了。”说完，楚凌风埋进了我的颈窝里，深吸了一口，随后痴迷地说道：“我的星星真的是秀色可餐。”我被他弄得满脸通红，但也不敢说什么。叮，这时电梯门也开了，我赶紧讨好地握住楚凌风的手，拉着他往外走，假装开心地说道：“老公，我们快走吧，这里不好玩。”楚凌风看着我的背影，挑了下眉，好。随后我们走出晚会，坐上了车，很快就回到了酒店。刚开门进入玄关，楚凌风直接揽着我的脖子，吻住了我。被吻的沉迷时，我感觉到一只手扶在了我的后颈上。这是什么？楚凌风眯着眼，轻声质问道：“什么也没有。”我猛地躲开，满脸惊恐地看向他，觉得反应着实有点太大，便勾了勾嘴角，明知问道：“凌风，你怎么了？亲爱的，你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吗？”楚凌风冷冷的：“没有呀。”我一脸无辜道。楚凌风把手机伸过来：“亲爱的，你打开相册，看看第一条视频。”他含笑道。我接过手机的手停顿了一下，随后打开相册，就看到相册的第一条视频是一个录像，录的正是电梯里的我藏名片的景象。“你什么时候？”我没说完，就被楚凌风拽过压在墙边，压迫感瞬间涌了上来。啊！楚凌风病态的笑着：“真是不巧啊！你猜为什么我会这么碰巧的出现在15楼？为什么？”我一边挣扎一边摇头，眼眸中浮现出水光。因为16楼是监控室，我正好在那看到电梯里的你，然后就下楼去了15楼。楚凌风慢条斯理的说着。听罢，我伸手将藏起来的名片拿了出来，双手颤抖的交给楚凌风。楚凌风拿过去，展开看着上面的那串号码，脸色暗了几度。他冷声说道：“沈念。”他扭头，眼神犀利冰冷的看着我。此时的我已经被吓哭，哭着说道：“不是的，凌风，不是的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”楚凌风将那名片塞在西装口袋里，弯腰伸手抚摸着我的脸颊，轻声说道：“这句话我已经听了无数遍了，我不会再信了，一会儿要乖点，不然。”他摸着我的头发，危险地说道：“我不会留情。”我疯狂地点头，带着哭腔道：“我知道了。”我也为了让楚凌风消气，一直迎合他的吻，这一吻就吻到了卧室。我被他一把按在那，楚凌风俯身吻着我的脖颈，一句一句地重复道：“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，你只能是我的，谁也不能抢走。”我伸手拍了拍楚凌风的后脑勺，示意他松开。“对不起，但这样才能让你长记性，或者你还是觉得那样比较好。”说着，他抚摸了一下我的脖子。“不好，不好！”我赶紧握住他的手，惧怕地说道：“我对此已经有了深深的阴影。”突然，楚凌风起身站到床边，看着我：“什么？你知道要怎么做的？”楚凌风淡淡的冷声道。我眼神朦胧地看着他，不敢说什么。一夜下来，亲爱的，看着我。楚凌风轻声道。我已经是半晕的状态了，根本睁不开眼，回应着：“亲爱的。”楚凌风轻声唤着，他终于肯温柔说话。我用尽了全部精力，半睁开眼看着他，打着哭嗝说道：“我好累，我困了，我想睡觉。”说的声音很是轻，像是快要被焊死的人。好，楚凌风竟然破天荒地答应了。可能是因为太累了，我睡到了将近上午10点才刚睡醒。凌风，我睁开眼看向旁边，就发现楚凌风已经离开了。我慢慢起身，瞬间腰酸背痛，好酸好疼。我走到客厅，就看到桌上放着一张字条，上面写道：“起床后记得用酒店座机叫客房服务点菜吃饭，少吃零食，多喝水，不要乱跑，好好在房间里待着。”很利索整齐的笔记是楚凌风留下的。我将纸条
放回桌上，不知为什么脑袋又晕又沉，脸颊很热，不会是生病了吧？楚凌风完全阻断了他所有与外界联系的方式。沈念靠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看了一天，没有吃任何东西，没有胃口，脑袋也很沉重，想睡觉但睡不着。太阳落下，沈念躺在了沙发上，目光无神。这时玄关处传来声音，开门声和换鞋的声音。亲爱的，我回来了。咦，你怎么没有开灯？楚凌风诧异的问道。沈念很怕黑，语调慵懒，虚弱的说道：你回来了，今天怎么样？见状，楚凌风赶紧跑了过去，将沙发上的沈念抱了起来，看着他泛红的脸颊，苍白的嘴唇，你生病了，怎么不给我打电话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楚凌风瞬间后悔没收他手机这件事。楚凌风起身在酒店的医药箱里找出了退烧药，又倒了杯温水，走到他旁边，说道：先把药吃了，老公去给医院打电话。好。沈念接过药，乖乖的喝掉。他看着楚凌风匆忙的背影，觉得十分可笑，如果不是他，自己也不会生病。楚凌风投出毛巾给他擦额头，温声问道：是不是一天没吃饭？沈念听后点了点头。楚凌风的眉头皱得很紧，他继续重复道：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声音越到后面越小，像是蚊子嗡嗡叫的声音。我没事的，别对不起了。沈念低声说道。这时玄关处传来门铃声，是医生来了。亲爱的，不要动。楚凌风起身去开门，开门后一看那医生，脸色瞬间变了。怎么是名男医生？请问是楚先生吗？那医生礼貌地问道。楚凌风很是冷漠，轻蔑地说道：针和药都在箱子里了吧？给我吧，我给我的爱人打针就行。听罢，医生愣了一下，一度以为自己听错了。您在开玩笑吗？不是，我也是医生。说完，楚凌风夺过他手里的药箱，转身关上了门。沈念扭头看向他，语气虚弱地问道：医生呢？门口，我给你打针就行。楚凌风低声回道。沈念听后，不用猜也知道那医生是男的。楚凌风将医药箱放在桌上，十分熟练地打开，拿出针管和药品。好。沈念听后有些发愣，这是楚凌风第一次给他打针，有些害羞。好了，亲爱的，拿棉球按住。楚凌风将注射器拔出说道。沈念按了一会儿，就将棉球扔进垃圾桶，整理好了裙子。楚凌风走到门前，将医药箱还给了那医生。喂，对，一份皮蛋瘦肉粥，立刻。说完，他挂掉了电话。沈念身上裹着绒毯，看上去很是可怜。对不起，亲爱的，是我不对。楚凌风过去将他抱在怀里，轻声说道。沈念根本没有力气搭理他了，只能默默地摇头。这时楚凌风拿出他的手机，交给他说道：还给你，电话卡我安上了，有事一定要给我打电话。沈念有些不敢相信的接过，他打开手机，看着上面的信号标志，